啊，那个孩子的血检报告出来了，嗯，没有被感染。好，所以你的太太和我的太太都不用隔离。我就说嘛，好人有好报，他们俩都是好女人。哎，赶紧送你太太回去吧，再有两个月就要生了，注意休息，还有营养。来，你我把老婆都忘了吗？你别老太太太太的，我就听着不习惯了。你太太，雪珍，我告诉你，她从小没有受过苦，你不能老让她在这耗着，她耗不住的，啊？嗯。哎呀，忘了，哎，我差点把儿子给忘了。儿子不是不留你。怎么了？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嫁炮干什么？啥炮？这才是你妇道人家该管的事儿。我可是有工作的，怎么叫起妇道人家了？你咋不是妇道人家？你马上就当我儿子他娘了吗？说清楚啊！等我儿子生出来之后，你就不许再工作了，啊！你就在家好好给我看儿子，啊，然后你就再给我生小儿子。然后你就再给我生小孩。你这是大男子主义。再给我生个小孩，再……哎，你别打岔，我问你呢，你嫁炮干什么？你是不是想毁灭回龙镇？是不是？是。那是错误的。我现在知道了吗？你谁还不犯过错呢？你犯错你还那么横？谁横我？哎，儿子出生的时候你回来吗？杨冠宇说还得俩月，如果他手快点，你生孩子的时候我就在你身边。啊，我还得听我儿子那第一声，啪啊！那第一声哭啊，我听了。哎，你怎么什么都知道啊？哎，我生的时候。就是这德行，那我娘跟我说的，像啪啊，想着呢。那如果这个杨冠宇手要慢，那我一准回去给儿子办满月。冠宇，嗯，你让我感到好自豪啊！你知道吗？虽然你从来不让我进隔离区，但是我能感觉到那些病人对你的渴望。他们一定拿你当救世的观音菩萨，对吗？其实医生就是医生，不是神。每一个医生永远都会有自己的局限性。每次我想到在这场瘟疫当中已经死了的和即将死去的人，我真是觉得我的能力太有限了。还会死人吗？而且数字还不小。接下来的两个月，我们必须要用整个身心去对待每一个感染者，要焕发他们能够坚定地活下去的信念，用这种信念和我们的药品来战胜死神。待会儿我让人把你和雪珍送回去。哎，其实我想留下来陪你。废话，一切以大局为重，现在大局就是儿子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哎呀，我想铁厂了，不知道咋样了。那厂房盖起来没有？你回去帮我看看，你锅炉到底竖没竖起来啊？厂房已经盖好了，按照你的吩咐，跟以前一模一样。锅炉也竖起来了，这两天正在试炉。估计很快就可以出铁了。哼，你咋这么清楚？我一直在组织志愿者到炼铁厂支援啊。怎么了？我有个事儿一直想问你。
这事我不问，猜的八九也不离十。可马上就是我儿子他娘了，我必须，我呀，我必须把这事搞清楚。想问什么就问呗。是不是那种人？那种人？装啥呢？ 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啊，共产党，是不是？啊？哎，赶紧给儿子起个名字吧，我怕儿子出生的时候你赶不及回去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叫他。先回答我的问题。 到底是不是？你给儿子起好名字，我就告诉你。给儿子起名字是爸爸的事儿，你可别说你不识字就不起啊。铁。什么？什么？铁。我儿子名字就一个字儿铁，杜铁。咋样？哼，我儿子名字硬气不硬气？ 硬气，那你笑啥呢？像男孩子的名字，那要是女孩怎么办？那就我跟你说过10000遍了，我杜松山一生就是儿子，一生要儿子，我就根本就不可能生女孩。来，别笑，啊，老实回答我的问题，你是不是？ 杜铁的妈妈不愿意回答你的问题。嗨，你咋这样啊？我这样怎么了？你我就这样，怎么？你杜副县长还要给我用刑啊？用刑咋了？那，来，哎呀，好了，看在儿子的份上，别再问了。 雪珍，嗯，每天我看到这些病人的时候，我心里很害怕。为什么？他们眼睛里充满了渴望，他们渴望能活下去，渴望我们这些医生能够帮他们从死亡线上拉回来。这种眼神会让人心碎的，也让人很震撼。我担心，我就是尽了最大的努力，也不能帮助他们活下来。 我每次看到这些病人的眼神，从渴望变成了绝望，那真像一把刀子扎在我心上。我能够理解。生命啊，真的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比生命更重要的。你告诉我，他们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？他们最需要能坚定活下去的信念，再有就是他们的亲人和我们，给予他无微不至的关怀。 雪珍，嗯，回去好好休息。去坟前的时候，跟咱娘说，等瘟疫全部解决了，我再去看她。娘要是知道了，她女婿能够挽救这么多人的生命，她会很高兴的。好，那我走了。
那天早上的回龙镇，沐浴在琴声和演出，母亲动用了她生命中的全部激情，在场的每个人都能感到，母亲把所有的爱和力量都透过琴键再生为空气中飞舞的祝福。那时的母亲是一个真正的艺术家。欢迎唐主任再次回到家乡玉城。玉城人民在骆县长的领导下消灭了鼠疫，这么大的事情，我唐某理应前来祝贺呀。惭愧惭愧，骆某不才，都是川南行署领导有方，指导有方。骆县长一向是虚怀若谷，佩服佩服。过奖过奖。有这种事儿？杜松山利用治疗鼠疫的机会私自放出了犯人。骆某也是百般劝阻，可是杜副县长的脾气唐主任您是知道的。他人在哪儿？上次他被记了一个大过，恐怕他心里还一直记恨着您唐主任呢。尽管我已经派人通知他说您来了，可他就是不肯回来，现在还在回龙镇。他这是治住了鼠疫，他要是没治住，我非禀告侯专员治他的罪不可。可是现在，骆县长有所不知，我下来的时候侯专员有指令，凡是在这次治疗鼠疫中立功者都要表扬奖励。骆县长是一县之长，当然是头功了。可是杜松山是你们报上去的防治鼠疫的总指挥啊。再说他放出那个杨冠宇也没什么大罪，所以这事儿骆某只是如实汇报情况而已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没有别的意思。整个疫区大规模消毒共进行了12次，重点区域5处消毒超过20次，可以排除鼠疫病菌再生的可能。从发现鼠疫疫情到现在历时79天，先后查出带菌病人1003人，共死亡273人，医护人员中共1人被感染，谢院长已经确定痊愈。截止到今天凌晨4点20分，最后一批病人的血液、尿液、唾液等分泌物琼脂配氧基均为6次阴性。汇报结束。好了，宣布吧。
宣布啥？鼠疫结束啊！你是总指挥，你来。你是副县长，政府委任的总指挥，应该你宣布。嗯，我让你来，来，来。现在我宣布，回龙镇的鼠疫结束了。想啥？我在想，如果能从监狱里再早几天出来，也许还能多救活几个人。你告诉我，我这个人还算是个好官吗？哼，怎么说呢？回龙镇的老百姓应该感谢。至于我，我跟你说了，到哪儿我都会感谢你的。他们最应该感谢的是你。回龙镇差点毁到我手里，啥他娘的副官，根本不配。这场鼠疫让我觉得，我当初选择这个职业是正确的。其实啊，我一直不惜地把你当成我的对手，现在看有你这个对手，我杜松山不丢人。唐主任，我安排了一个地方，请唐主任赏光，你我小酌一下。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现在是抗日的非常时期，你我在酒馆里饮酒让人看见了，这样不好。还是唐主任考虑的周到。我还是先回家看看，陪陪我的老父亲，吃点家常便饭吧。也好也好，唐某告辞了。请请请。唐主任请留步。听说明天是令尊大人七十大寿，一份薄礼，请唐主任笑纳。哟，不好意思，这太不好意思了。不成敬意，不成敬意。玉城有个炼铁厂，唐主任想必听说过。当然，杜松山办的嘛。怎么？如今前方战局吃紧，国家所需之钢铁日趋急迫。你也知道，杜松山行伍出身，胸无点墨，骆某担心在他手里万一经管不善，不能为前方抗战多做贡献。骆县长是想亲自掌管？哦，骆某分身无数啊。不过骆某倒是为炼铁厂挑选了一位干才。嗯，白振江到。唐主任，啊，唐主任好。白振江，以前在武汉专门学过工业。哎，骆某相信，炼铁厂交给他，必是万无一失。哎，唐主任走好。路线都摸清了吧？清楚了，我们已经给姓杨的选好葬身之地了。这件事完成以后，你们拿着钱离开玉城。放心吧，黄老板，做我们这一行最重要的就是守规矩。好，天黑以前还在这儿，你们留下杨冠宇的头，拿着银票走人。刚才回龙镇有几百人拦着我要给你求情。
说救了他们命的观音菩萨不应该再回到监狱。那你是怎么回答的呀？我说，别着急，急啥？等我忙完了回龙镇的这叫善后工作，我就亲自去川南行署替杨冠宇求情。松山哥，谢谢你啊。这小子这次在监狱里待不了几天，放心，学长。你回监狱。放心吧，我很快就回来了。嗯，我等你。嗯。在这晚上干啥？里面有几个重兵号，他们需要我的帮助。你打算回监狱也跟人动手？你要不能让我很快出来的话，我会有这个想法。是有急事吗？是有急事啊！那你搞清楚他要杀的人是谁了吗？消息可靠吗？非常可靠。但咱们得赶紧通知松山。哎，淑云，你就别去了。你看你这身体。你要自己去找他，他不会相信的。杨医生帮了我们那么多忙，不能让他有危险。走。那好吧。哎，这怎么还忘提一箱啊？这活儿马马虎虎的，这都是救命的家伙，小心点。报告，紧急情况。是鼠疫都打跑了，还有啥急事？您还记得您让我查过用斧子的人吗？有眉目了。现在的县长助理黄老四，他年轻的时候啊，不是海棠红，还加入过斧头帮。回玉城以后啊，还给别人显摆过他带回来那几把斧子，跟杀害向大夫和袭击杨院长的斧子一样。对对对，黄老四以前就是跟老潘干的。那是这兔崽子。哎呀，我派出去的人早就查出线索来了，可咱回龙镇这鼠疫闹的，在玉城传的呀，就像谁来这儿都得死一样，所以他也不敢来找我。还有黄老四最近在买凶杀人，杀谁啊？这个还不清楚。我的妈！那件事我已经安排好了。人都可靠吗？专门吃这碗饭的，你就放心吧。明年的今天就是杨冠宇的忌日。你现在是政府的官员，以后江湖上那套东西都给我收起来。买卖来了，那个又瘦又高的医生是东家要的货，其余的是天头，明白了吗？知道。动手了！
我掩护你，你快走。那怎么可以？妹子大了。方小姐，方小姐，孩子，我的孩子，苏珊，苏珊，我对不起你。我没能给你啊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你别死啊，老婆！快，给他抬到那儿去！跟你说话，抬到那儿去！快点，我要跟他说婆不宅！快，慢，好，慢点！你放。小心！老婆，老婆，哎，杨冠宇，你这局长，你一定要保持冷静，一切都听我的，听懂了没有？厄运把世界劈成两半，是巨大的襁褓。天与地从来没有这么接近过。为了迎接一个新的生命，司命找着，找着两把斧子。带所有的弟兄封锁出城的路口和码头，我看这龟孙子往哪跑。是，回来，我活的。是，给我搬来椅子，坐在他们家门口等着。是。陆先生，您得救救我。陆先生，你一定要救救我啊！慌慌张张的像什么样子？杜松山带着人去抄我家了。怎么回事？我派去的那几个人到现在还没回来，我估计他们八成是折了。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哥，报告。四叔没有黄老四的踪影，但听说下午他一直在县政府，而且还去了几趟骆县长办公室。骆县长啊，让我想想，这个黄老四以前是老潘的手下。对，上次他偷运那个医疗那玩意儿，我抓过他。是，后经查实啊，他是不明真相，被潘世雄利用，就无罪释放了。谁能那么快就把他放了？这个县城除了我只有一个人，你们跟我走。是。罗县长，我怕我是逃不出去了，现在除了您没人能救得了我。放心，老四，你我相处这么多日子，我总不能看着杜松山难为你吧。是。除了你的几个手下，杀杨冠宇的事儿，还有别人知道吗？没有，肯定没人知道。那你就把心放到肚子里吧，啊！
直到现在，杜松山也没有带着那几个人前来兴师问罪，可见没有留下什么活口。到时候你就来个死不认账不就行了？哎呀，不行啊，骆县长，我亲眼看见杜松山在我家里搜出了斧子。斧子？啊。爷，给我守住这个门，从现在开始任何人不准出去。是。向红年也是死在你的斧子下面？是。不过我和老潘上向红年家里去的时候没打算对他动手，后来那向红年啊，他非要和老潘来县政府评理，我怕这事儿败露出去对骆县长您不利，所以我就把他给……这么说你的身上一直带着斧子？是。哎，那都是我年轻的时候在上海养成的臭毛病。一把斧子说明不了什么问题，拿出来我看看。哎，一定要抓着黄老四，他背后有事儿。死了。松山呢？你总算来了。黄老四这个歹人，他试图行刺骆某，幸亏骆某早有防备，否则你我就见不到面了。他刚才说向红年是他杀的，我怀疑要杀杨冠宇的人也是他。骆某糊涂啊！怎么了，大哥？我可从来没见大哥流过眼泪啊。我今天为一个孩子接生，当这个孩子来到世界的时候，他母亲去世了。这个母亲是为我死的。大哥，杜松山再来的时候，麻烦大哥跟他说一声，我想跟他谈谈。良心的，我是你小姨哄半天都不好，怎么到人家怀里就好了？把奶放那边吧，他已经睡着了，等他醒了以后再热给他喝啊。我要回昆明了。学校催你了吧？你赶紧回去，别耽误了学业。我听冠宇说你这次学习机会特别难得。其实对我来说更重要的是回学校可以不见到杨医生。
我必须向你坦白，我很爱杨冠宇。我在你们认识之前就认识了他，你们的结合让我很痛苦。我曾经发誓要从你的手里把他抢回来。在回龙镇，你们亲密的样子让我心碎。我知道，在杨冠宇心中，我永远比不上你。我只能让自己离开，因为不离开我会让自己更痛苦。我忘不了他，永远忘不了。我曾一直以为，你就是一个刁蛮的大家小姐，只有一个漂亮的脸蛋而已。这次在回龙镇，你让我更了解了你。我希望你能让他幸福。我走了，希望时间能让我慢慢忘记他。我听说杜大哥给这孩子取名叫杜铁，你姐姐是为了冠宇才……我会好好对这个孩子的。白厂长，我看还不行，铁水的质量还达不到。不能再等了，我都上任十几天了。明天，我看好了，明天是个好日子，咱们炼铁厂明天必须出铁啊！可是，哎呀，没什么可是的，质量达不到要求，咱们可以慢慢提高嘛。啊，关键是我们玉成炼铁厂又能出铁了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县长有面子。技术专员也有面子呀，明天就这么定了啊！明天啊，松山呐，骆某的的确确是在为你分忧啊。川南行署一纸通电，重申各级行政长官绝不可再染指实业，以前所为既往不咎，再有发现定当严肃处置。我是怕你再次受到查处，这才让白振江去当那个厂长的。只要他把活干得漂亮，多出铁支援抗日，我没啥意见。我看白振江行，那明天就要出铁了啊！这可是大喜的日子，你一定要去参加啊！虽然现在你不直接管理了，可他一直是在你的领导下嘛。啊！哎呀，太太遇害十几天了，也不能老待在家里，出来散散心嘛。压根儿就没在家待着，去了趟川南行署，跟侯专员谈了两件事，一件就是杨冠宇，一件就吴占奎。吴占奎？那个土匪头子，对，明天铁厂我就不去了，我要给吴占奎送行。二位放心，战场上我吴占奎啊，还有这海上兄弟，绝不给二位丢脸。好。杜县长。你把我放出来，我不领你的情。嫂，我把你关进去，你领我情？哎，你要不把我关进去，我认不了这大哥。大哥，没有你，我下不了这个决心，把兄弟们拉出来去打日本人。大哥的话，我记住了。忠，就是对国家忠诚的忠，精忠报国的忠。说的太好了。那我们就在玉城等你们的好消息。好。哎，小五呢？嗯，等我到。这他娘的舍不得，可我更舍不得你啊！这么棒的小伙子不上前线打日本，可惜了。当心点儿。
船要开了，你快回去吧。江小姐，这事你真的可以不走，因为我觉得你已经有资格做一名医生了。我希望我做一名优秀的医生，我得完成学业，我得对得起杨院长对我的期待。好，我也会一直盼着你回来。江小姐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没有你，我可能没有勇气战胜鼠疫。告诉我，我要等多久？爱怎么能停在就快要永恒的这一刻？爱怎么能消失在温暖后的心碎？暮色依然完美，随指尖刻画出沉默而眼泪，轮回成诗篇，胜过流光般明媚。岁月沉沦